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之前我的一期视频里有提到说，相比像 LV 和 Chanel， 我更愿意买爱马仕的包，因为它相比比较保值，有些包款甚至还可能升值，一出手就可以赚到差价。这引发了很多朋友的讨论，觉得既然爱马仕转手就能赚钱，那买爱马仕是不是可以被看作是一种投资啊？那么这期视频呢，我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对爱马仕投资价值的理解，以及我个人的投资观念。感兴趣的话，我们就一起看下去吧。首先呢，什么才叫做投资呢？在我看来，那些你自己平时其实用不上的，纯粹买来就是为了升值赚钱的那种才叫做投资。比如说像股票、黄金、虚拟货币这些，还有就像是你买了不止一套房产，然后留一套自己用，其他的呢都用来收租金或者等着高价出手，那这些呢才叫做投资。但是购买爱马仕对于我而言，肯定主要还是为了自己用的，因为我本来每天就是要用包的，所以买包这件事儿呢是必不可少的。但是市面上大部分品牌的包，只要拿到手，价格就要跌一半以上，即使是相对保值的Chanel的经典款，那由于它的材质比较容易受损伤，所以等自己用出瑕疵后再出手的话，也是难以原价卖出的。那相比之下呢，爱马仕的 BKC 的材质会更加的耐用耐磨些，我不仅自己日常能用，而且未来出手的话还能原价出，甚至溢价出。那对于我来说呢，是一举两得的事儿。所以对于我来讲，爱马仕只是一个消费的选择吧，不能作为是投资。那么为什么很多人会觉得爱马仕的包可以作为一种投资呢？这个问题很好回答了，毕竟是物以稀为贵嘛，数量稀少，但是人气非常的旺盛，需求也旺盛，再加上市场炒作的推波助澜，那它必然是具有一定的升值潜力。根据一个行业报告统计，1980年至2015年，投资爱马仕 Birkin 每年的回报率可高达14.2%，而投资黄金回报率却只有1.9%，所以市面上有个说法，就是投资黄金还不如投资爱马仕。但是如果让我来说，爱马仕并不适合作为投资。所谓能升值、回报率高，光看这两点的话，并不能代表它就是适合投资的产品。那原因呢，有3点。第一，买爱马仕实际付出的成本超乎想象。买爱马仕的朋友都知道，从专柜能直接拿到 Birkin 裸包的情况肯定是绝少数的，更多的时候呢，你还得配个1:1到1:3的配货。那这笔配货的钱再加上裸包的价钱，才是你实际付出的金钱成本。那有人可能会说，那我配回来的货我也是自己用的呀，所以我没有亏呀。确实，如果你买包的目的是为了自己用的情况下，买配货是自己需求才买的，那你肯定是不亏的。但是如果你买包的目的是为了投资赚钱的话，那你很可能就会亏，因为你的配货都是一旦入手就会贬值，所以等于你花10万块钱投资了一个可能升值的包，同时也多花了10万投资了一批一定会贬值的配货。这么一算的话，你亏本的风险岂不是嗖一下就上去了？那另外呢，投资光有钱还是不行的，还得讲究有渠道、有眼光。大家都知道，爱马仕的好包不是随时在哪儿都能买得到的，你得找好的渠道，也就是找到能给你爆出好包的 SA 和门店。那这就需要你去跟 SA 建立良好的关系，然后每次去旅行的时候也要抽时间去当地的门店去碰碰运气，所以这些都是需要你花费时间和精力去做的。同样，眼光也是要花时间和精力去慢慢培养的。要想投资的准，那肯定得学习大量爱马仕的知识，要了解如何去判断每个包的市场价值。一个包就像一只股票，到底适合长期持有还是短期转手，都需要你通过大量的学习和积累经验才能够得出很好的判断。所以说，投资爱马仕所产生的实际金钱成本和时间成本是非常高的，可不是你简单的走进门店买个裸包就可以坐等升值了。那有朋友可能要说，不管投资什么都要花时间学习和积累经验的呀，为什么学习爱马仕就时间成本那就高了？这就要说到我认为爱马仕不适合投资的第2个观点，那就是爱马仕这个投资的范围实在是太窄了。有做过投资的朋友都知道，一般研究投资都会选择一个普遍能升值的行业领域来做研究。
比如说投资房产或者是投资珠宝玉石之类的，因为在一个比较大的领域内，你能够投的品牌和物件的选择性就会很大。不仅如此，你还可以触类旁通，将来把你这个领域的知识和经验可以应用到另一个领域里去。比如你今天学的是投资国内的地产，未来你就会了解如何投资国外的地产。但是爱马仕可以说是包皮具领域里唯一一个能够溢价的品牌，也就是说它是这个行业里唯一一个有投资价值的物件。所以如果你学习投资它，基本上这些知识经验你是没有办法应用到其他地方去的，那这样花费的时间代价肯定就显得比较高了。而且爱马仕跟黄金真的是没有可比性的，黄金呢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稀有资源之一，虽然它升值可能比较慢一些，但它无论对珠宝还是科技行业都是一个不可代替的存在。但爱马仕呢玩的只是饥饿营销，这个游戏在没有下一个爱马仕出现之前，它都可以继续这样玩下去。但是如果万一有一天爱马仕由于种种原因品牌垮了，或者被其他品牌给超赶了，那大家对爱马仕就不饥饿了，这个游戏就等于结束了。所以如果你把爱马仕当作是一种投资，那你要承担的风险和成本都是不低的，但是获益却不见得高。所以接下来我的第3个观点就是投资爱马仕还不如投资其他东西获利高。你可能会听很多人告诉过你，爱马仕包一出手就能升值个20%-30%，的确爱马仕 BKC 都很有升值的潜力。但是我得再说一次哈，除非你是自用，如果你是作为投资的话，那你一定不能忽略配货成本和花费的各种时间成本。而且就算你零配货拿到包，升值20%-30%真的不算什么，你去买个好的理财，甚至省下几个包的钱投资一个房产，过2年基本都会升值超过这个数了。我有一位专门投资房地产的朋友，之前有跟我讲过，他13年在山东的一个小县城花20万人民币投资了一套房，18年卖出的时候已经升值到了128万人民币。所以说才5年的时间就整整升值了6.4倍。同样的20万，如果你用来投资爱马仕，配货1比1.5，拿了一个 Birkin， 那再过20年也不可能升值到这个程度的。所以总结下来，我认为爱马仕真的不适合作为一种投资。但是为什么有这么多做生意的人和搞投资的人都会买爱马仕呢？因为爱马仕对于尤其是一些人群来说，的确可以被视作是一笔优质的资产。那原因有2。第一，无论是在生意场还是投资界，爱马仕都可以一定程度上体现你的实力。虽然如今有很多人都会说，哎呀，你们这些人就是喜欢用大牌包来炫富，但事实上在现实社会中，彰显经济实力有时候就是一种很现实的需求。你可以试想一下，你去见一个新的合作伙伴，对方对你实力不了解的情况下，那第一反应可能就是打量你的这个穿着用度当然了，如果你是马云马化腾，那你肯定不需要这些任何的品牌，就算你穿一个 T 恤牛仔裤，别人也可能知道你的实力有多强，因为你这张脸就已经刻着实力2字。但是我们大部分人毕竟是普通素人，没有办法去刷脸，所以有时候只能借用物质来应对别人投来的那种现实的目光。用豪车、名表、爱马仕，有时候也是难以避免的一种选择。除了对应一些场合的需求之外，在你急需用钱的时候，爱马仕变现的速度也是非常快的。做生意搞投资，难免有时候需要紧急的资金周转。等急需用钱的时候，你开始盘点自己的资产，一看房子一时半会儿卖不掉，定期理财也取不出来，股票呢现在抛那就亏大了，艺术收藏品还得等着拍卖会，那无法快速筹到钱，可怎么办呀？正苦恼着呢，结果转眼一看，一柜子的爱马仕，好，全部拿去二手店一次性卖掉，就能瞬间高额变现。所以爱马仕确实是可以作为一笔优质资产，在特殊场合可以作为你的助力，急需用钱的时候也能解燃眉之急。说回咱们的话题，如果你是想作为投资的话，爱马仕真的不一定是最好的选择。好了，对于这期视频，不知道你是不是有不同的观点呢？欢迎评论区讨论，记得点击订阅，我们下期见。